乐归你大伯的囝，愿上帝赐福，和奉主名来的迄位，而乐归伫至权的上帝。请咱三个来吟诗敬拜上帝。圣诗第86首，圣徒着请欢迎圣诞日子。圣诗第86首，请咱起立。咱三甲来祈祷，救赎阮脱离罪恶甲死习惯并管辖的阮的救主耶和华上帝。阮感谢你伫2000几年前，你甘愿屈下家己，道成肉体，出世伫马槽中，用至卑微的身份来到这个世间，甚至将家己献做活祭，来替赎阮正人的罪责。主啊，你是信心、仰望、向心、甲智慧的总源头。恳求主你，无因为世间的悖逆甲毋信来放杀阮，来离开阮。求主你施恩怜悯，互上帝国临在这个世间紧紧来成，帮助阮每一个人用信心、稳健的脚步来跑走人生的道路。阮也要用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，阮做伙来祈祷。阮的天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成伫地人像伫天里。阮的日子今仔日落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信用阮又赦免过阮的人。无你传入去死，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。因为国、权、荣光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心内，拢有一个在听候甲圣洁的神充满的所在。每一个身心的内面，拢有刻木上帝临在部分。每一个人的脑海中所存神奇奥妙的事，只有对天来显明，才有可能互咱解说。当咱伫这个所在伫主持的时，咱要拍开咱的身心甲灵魂，搁用心思来体验上帝怎样降临伫这世间。当咱伫这恳求伊来临的时，咱就备办好势来听候。请来，以马内利，上帝甲咱伫地。
伫上帝面前，咱三甲组织，要来庆祝基督咱的救主的降临。伫规年中即个时间，咱会受到济济庆祝的包围，因为圣诞节的信息就是和平、疼叹甲喜乐。总是伫基督出世的早时遐日，当天使出现伫传播耶稣降生的好消息的时，因的头一句话却是毋免惊。咱敢需要听到即款的话吗？伫济济庆祝的场所中，兼有惊吓甲忧愁，来阻挡咱去体验上帝临在以及救主诞生的平安甲欢喜。来啊，来听天使出现伫玛利亚甲约瑟的面前的话，就将天使的话放入你的心内，诚做恁的安慰。毋免惊，主甲恁同在。
是啦，主确实是甲咱伫地，当咱通将咱的惊吓甲忧愁放下，就通陪伴家己往必利行出发咯。当咱当年听见必利行的故事，咱减袂记得伊生的快乐甲奥妙，咱减失去故事的福喜乐甲互人鼓舞的内容，咱减会对故事中所讲到的永远的活命、疼叹甲平安，看做无重要的代志。来啊，请咱三甲倒转去必利行，搁一摆去体验迄个故事，若亲像咱做囡仔的时，头一摆听到必利行的情景。请听，当咱军弟玛利亚甲约瑟去到必利行的时，伫遐咱要看见基督出世的神迹。约瑟就对家己去到大庇的城，要甲伊所聘定的玛利亚做嫁嫁。迄时玛利亚已经有身孕，因伫遐的时生产的祈祷，就生一个头周囝，用布包咧，互伊困伫马槽内，因为气管无所在通用稳因。
伫暗暝的时，地面冷湿湿，就伫伯利恒城的外面，各样的伫旷野固守因的羊群。阮有感觉到暗暝的空气，阮也听到羊仔得叫的声，阁闻到因的味。忽然，主的天使出现伫因面前，主的阳光为雷照因。天使甲因讲：无得惊，因为我报恁大欢喜的好消息，互万百姓拢有份。因为今仔日伫大庇的城，已经为着恁生一个拯救者，就是主基督。忽然有济天兵甲迄位天使相甲伫学了上帝，讲：伫极悬的位，阳光归伫上帝，地就和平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。啊，咱就缀迄个各样话来去伯利恒，通听因受祝福，已经天使怎样显现伫因中间的故事，也通看见玛利亚笑眯眯，将伊所讲宝贝婴仔奇妙的事，深深收伫伊的心内。当伊分享心中的痛甲荣幸的事，也将所发生的事刻条伫心肝底。他就来恬静伫救主圣婴里面前。伊是基督，是咱的主，咱着保守即个敬拜伊的事情，甲即个圣的所在，着互天使的话不断伫恁的心中出现，就是他为着恁有救主出世，就是主基督，着保守即个时刻，享受伫恁身边的亲人朋友的交陪。当咱伫享受即个安静的敬拜时，咱着来学玛利亚的款式。因为圣经甲咱讲，伊将这个事看做宝贝，常常伫心内底受益。
伫恬静的暗暝，恁着夜目看天，观看正气神闪烁伫无限的强冲。伫别个所在，也有人伫夜目观看强冲，就是伫遥远的所在，有东方的博士军队一粒星的引带，要来到伯利恒啊！咱对这几位古早的旅客所在有限，咱可能也有想讲，遐个博士到底是啥物款人？因的旅程是毋是真艰苦？也迄粒星是怎样，互因离开故乡啊？总是最后，咱有看见因所超找天顶之神的路线，是已经引带因来到目的地啊。因为迄粒星搭引带因来到出世伫伯利恒的婴仔的所在，亲像圣经所讲的，因就入去厝内，看见婴仔甲伊的老母玛利亚，就拍落拜伊，开因的宝盒，献礼物互伊，就是黄金、乳香甲沐浴。咱已经完成亲像新家的旅程，到伫伯利恒啊！
咱有群体玛利亚甲约瑟的脚步到伫一个买着的所在，咱也有分享着各样人的欢喜、快乐，甲因赶紧去比利行，佮看着婴仔的时，迄种神圣的时刻，以及着跳的心，咱也有夜目看天，享受着天顶痴神的水甲奥妙。就伫比利行的所在，咱也见证着朴素对主深深恬静的敬拜。当咱经验着这一切欢喜、快乐、奥妙，佮通敬畏的圣诞的情景的时，就伫即个时、即个所在，已经诚做咱的比利行。咱就来敬拜主耶稣，亲像早时各样的到伫马槽内耶稣的身边，咱就献咱的疼、咱的心以及咱的懊恼，亲像早时朴素所献真宝贵的礼物。咱搁较着伫即时祈调伫主，亲像早时玛利亚自爱得抱伊的囝一样。大各样的已经离开啊，朴素的日也已经过去啊。现在是咱的时刻啊，这就是咱的比利行。当咱聚集伫即个圣的所在时，咱就深深来体验上帝的临在。愿咱拢会用心甲真实来敬拜这位救主。就是基督。当咱敬拜咱的主、咱的拯救的时，咱的心就充满全新的神。当咱想起一切伫比利行的奥妙，以及咱伫基督所得到受祝福的人生的时，咱的心就大有满足。一个充满喜乐的心，一定要传达迄个喜乐。咱就起来庆祝这个故事，见证伊的大快乐。参加伫天赛天兵来宣扬主基督降生的大好消息。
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，圣诞快乐！拄啊，咱信歌弟用真美好的诗歌，引带咱做伙来敬拜。相信以马内利的上帝，甲咱三个伫地。伫圣诞节期时，相信咱是庆祝主耶稣的降生。那咱世间人咧，一般无信主的人，伊可能咧超车，咱参就救世主临到咱的社会、咱的国家。伫今年的中间，大家想看下，你可能去 Google 内底去超车，伫台湾伫统计，伫 Google 的网站内底，上侪人超车的物件，就是第一名就是柯文哲，上界红啊！大家拢去搜寻伊的名。过来咧，第二名是一个韩国影星哦，第三名大家又看嘛是啥物人？林非凡。这两人的名甲政治拢有关系，就表示讲，咱台湾人愿望有一个人出现，会当改变咱的国家，改变咱的社会啊！愿望有一个改变，愿望有一个转变。其实伫犹太人2000年前嘛是安尼，听候一个救世主临到因的社会甲因国家。以色列百姓的国家灭亡啊，因无一个愿望，但是呢，伊知影有一个上帝甲因同在，甲因伫地。伫罗马政府、罗马帝国压制下面，无一个无伫到讨棒，无欢喜，无平安，无快乐。因听候一个救世主基督来拯救。但伫咱的社会咧，相信咱嘛是安尼听候等待，但是咱时常讲到以马内利，上帝甲咱同在，就是记载以赛亚书第7章14节的所在。这经文中间是讲到一个先知的预言，以赛亚的预言。这预言的中间是讲到一个故事，犹大王亚哈斯王。面对这亚兰王甲以色列王要攻击因的时，国家伫危难的中间，人民的痛苦惊吓中间，透过先知以赛亚所讲出的话，讲一个婴仔要出世，在世女怀孕生囝，你号名叫以马内利。这以马内利就是上帝甲咱同在意思。煞尾，这预言真正是完成啊！第一阶段完成，就是这犹大国保全，这王的王位保全，因无得到这无受到人的攻击。伫这代志发生了后，第二届讲到主耶稣出世，就是以马内利。就是主耶稣甲咱同在，就是上帝甲咱同在故事。预言的第二项，一直到主耶稣出世了，这预言才完成第二阶段。在咱信歌弟所唱的诗歌，带我到伫伯利恒，第一条歌嘛是讲到以马内利，以马内利上帝，打甲咱同在，甲咱伫地。其实以色列百姓，因在听候的中间，因着时常将因的心愿，将伊的囝儿的名号做耶稣。耶稣是什么意思？耶稣是，你看这字希腊文，耶稣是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原底是希伯来文翻做这希腊文，这翻译的中间。伊意思是上帝就是拯救。你知影以色列百姓久长受压迫中间，伊听候这个救世主，这个救世主肯定的心愿内底就是将囝儿的名号名叫耶稣。耶稣希伯来文就是约书亚，简单写就是约书亚的意思，就是上帝就是拯救。耶和华上帝，你就是拯救啊！伫百姓伫痛苦的中间。
上帝，你就是拯救者，你就是来帮助我们百姓的救主。所以，伊就号这名，伫这囝儿用这名来耶稣这名。所以真侪人后面拢叫耶稣。所以，咱的救世主耶稣叫拿撒勒人耶稣，因为真侪人叫耶稣啊。所以特别讲到主耶稣基督，这救世主就讲到拿撒勒人耶稣。但咱听好吗？咱嘛等待这救世主临到咱的生命中间，以马内利，耶和华上帝嘛要拯救咱的国家，咱的众百姓。咱久长以来，咱的社会，咱的国家，敢毋是需要更较大转变，以致头棒恢复呢？第二项讲到需要上帝同在。咱就需要上帝同在。拄仔咱所读的马太福音第1章18节到20节的所在，就讲到这个故事。咱大概圣诞节庆祝时，拢着讲到这个故事。这讲到耶稣伫度降生的故事。但是呢，耶稣伊老爸约瑟，伊知影玛利亚有生啊。但是伊心内底烦恼着惊，哪有即款的代志咧？伊刚才要做一个决定，到底要带玛利亚过门，还是袂？但是呢，透过天使约瑟来讲话，上帝临到伊了后，伊做一个真无简单的决定啊！咱时常要做决定，敢毋是咧？咱的生命中间时常爱做无同款的决定，但是你敢有这个把握会当做真好的决定选择？咱的生命中间不断的选择，只是约瑟也爱做真好的选择。到底要带玛利亚过门无？伊照着天使，上帝使者梦中显现。伊做一个无简单的决定咧。咱做一个基督徒，时常爱做决定，但是咱知影上帝话，咱无一定照安尼去行。咱的生命中间有一生命内在冲突，要做倒一款的决定，要安怎行咧？做一个基督徒，我相信咱需要上帝同在。玛利亚嘛同款，伫马太福音。路加福音第1章26节到31节所在，路加福音第1章26节到31节所在，就讲到玛利亚的故事。其实玛利亚迄当阵还未有生的时，上帝差派天使对伊讲：“你爱生囝，怀孕生囝。”我相信玛利亚心内底真惊吓。我相信咱的生命中间有当时嘛亲像玛利亚同款，拄着即款的代志，什么人毋惊呢？还未结婚，怀孕生囝，对2000年以前的人来讲，这是见笑代志。但是呢，伫圣经28节时，伫遐讲到，主找的天使甲伊讲。上帝要甲你同在，上帝要甲你同在，这以马内利的上帝要甲你同在，所以伊做了真好的决定。主啊，愿你所做的成就吧。咱的生命中间，你有即款的痛苦无？伫旧年圣诞节到今年圣诞节这中间，你有真歹决定的代志无？你生命中有真侪伫遐痛苦哀求上帝，讲上帝敢安尼咧？伫圣诞节还未来临之前，我听到兄弟姊妹有人厝内底有亲人过身，心内底真艰苦。可能有人讲哪有即款的代志咧？但这少年就离开这世间咧。但是呢，咱圣诞节毋通袂记。这以马内利的上帝
是甲咱伫伫、甲咱同在上帝，伊毋是离咱真远的上帝，伊是道成肉体伫咱的世间，成做咱的救世主的上帝。不管过去日子，你有破病问题，心内底艰苦，也是讲你拄到真大的困难，我都解决。你必须要做真侪决定，但是咧，若上帝甲你同在，你就毋通惊吓。那亲像约瑟同款，那亲像玛利亚同款，伫伊的人生真困难要做决定的时阵，上帝讲：我甲你同在，我甲你伫地，安尼就有够呀，安尼就有够呀。上帝甲咱同在，咱就有信心。咱得我靠上帝行头前的路站，无论你拄到什么款的困难、什么困境，伊嘛咧你上帝甲咱伫地。当咱咧庆祝圣诞节中间，你知影为什么主耶稣来到这个世间呢？咱毋是庆祝一个圣诞老人的生日，咱是庆祝主耶稣为着咱出世。第三项讲到上帝同在，上帝同在就是要拯救。玛利亚在世女玛利亚怀孕生囝，这是表明主耶稣是无同款的。主耶稣是一个完全的人，透过一个妇女人来到这个世间，但是这是完全的上帝。真做人的款式，伫咱的生命中间，甲咱斗阵，甲咱生活做伙。这个主耶稣，毋是离咱太远的主，伊是听咱的上帝。伫约翰福音第1章14节所在，讲到道成肉体，伫咱的中间，上帝，这伟大的上帝。敢若对咱基督徒真遥远的上帝，他诚做人，他伫咱的生命中间永远甲咱同在。这以马内利的上帝，甲咱伫地上帝活伫咱的中间，伫咱生命有困苦的中间，随时甲咱同在。当然，伊甲咱同在以外，伊就是拯救这万百姓，脱出这罪恶。在咱所读圣经马太福音第1章第21节所在，就讲到主耶稣来到世间有什款的目的？耶和华就是拯救，耶稣，耶和华就是拯救。耶和华要怎样来拯救咱？透过主耶稣基督为着咱天死，罪得到赦免。伊要将伊的百姓对罪恶中逃亡拯救出来，这是咱圣诞节上界值得咱庆祝的所在，就是主耶稣来到这世间，为着咱的生命，为着咱的罪恶得到拯救，伊来到咱的中间，嘛代表上帝甲咱伫地，伫咱的台湾百姓中间。有真侪人毋捌主耶稣啊，敢毋是咧？咱伫遮庆祝，咱伫遮欢喜快乐。有一项代志你毋通袂记。今年你要献什么伫上帝面前？那亲像这博士同款，咱来到主耶稣面前，要献什么互上帝？献什么互耶稣咧？这博士摕这礼物，黄金嘛。我相信主耶稣现在需要毋是黄金啊，咱要献什么互上帝？咱要献什么互主耶稣基督？就是将这好消息播扬互每一人知影，敢毋是咧？这救咱的上帝，这伊玛内利甲咱同在上帝，咱来将这好消息播扬互大家知，主耶稣为着咱出世。主耶稣来到这世间，就是要拯救所有在罪恶中的百姓，包括咱每一个台湾的百姓。
伫台湾真侪人知影科比，台北市真侪人支持，真侪人拢知影圣诞老人，但是台湾人有真侪人毋捌主耶稣基督的。咱咧将这上好礼物献互主耶稣，咱才就天使共款，甲人分享，主甲你同在，主耶稣要帮助你，脱离罪恶，你去上帝国度中间，是上帝恩典，是上帝怜悯，这是大地咱庆祝，咱做伙来同心祈祷。听阮的特别上帝，主，阮满心感谢你，透过阮的诗歌，透过阮的性命的见证，求上帝你来帮助伫阮的国家的百姓。有真侪人毋捌主耶稣基督，当咱坐伫这所在庆祝主耶稣，为着咱降生，主耶稣基督来到这世间。来帮助拯救咱每一个的性命，但阮愿意奉献阮的一生伫你的面前，将你好的消息来播扬出来。主啊，阮恳求你，收赐阮信心甲勇气，帮助咱的国家成做一个上帝国度，伫地上哪亲像伫天顶同款。主，阮同心祈祷伫你面前。乃是奉靠主耶稣圣主名求，阿门。咱做伙起立来念尾遍的诗，圣诗第94首，普天同庆，主临世界。圣诗第94首，吟全首说，请裴牧师来祝祷。做伙来领受上帝祝福。愿主耶稣基督恩惠，以马内利的上帝甲咱同在，甲咱伫地，圣神引带带领，帮助咱的兄弟姊妹，用上帝你的荣耀、你的话语来帮助咱的国家，为着阮的国家来代祷，为着阮的社会来代祷。就以马内利的上帝要拯救阮的百姓，主，愿求你祝福。是阮安尼同心祈祷伫你面前，乃是奉靠主耶稣圣主名求，阿门。请坐，袂倒散会。